创意吸金，文艺飘香，文创百宝箱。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听众朋友继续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小世界大视野。您一定呢难以想象，在我们吃饭的这个小小的米粒，还有面条，以及所使用的牙签，这些细小物件上竟然可以雕刻。这极高的工艺创作呢，来自于陈逢贤老师的匠心独运。那么在这看似呢寂寞的世界里，到底蕴藏哪些人生风景让他如此醉心？那我们非常高兴有这样的机会能够邀请陈老师来跟我们分享，非常欢迎陈老师，你好。黄主持人你好，两岸的听众朋友大家好，赛哥早年。好，等一下会有这个非常应景的雕刻的最新的作品来跟听众朋友分享啊。陈老师钻研这个工艺呢，是极微小的毫芒雕刻啊。已经有30多年了那么其实我最近听到在网络上有些人在谈论这样一句话，我想老师或许也蛮有感触。有人说，哎呀，你就是因为呢只想从事自己有兴趣的工作，所以才只拿到 22K 的低薪啊。最近大家还是在讨论这个拿到多少薪水的问题哦。不过老师呢，那个时候是怎么样来进入这样一个世界里头呢？我本身是读美工的，退伍前刚好公部门在招考这个美工设计人员，我就去报考参加，很荣幸我那时候就录取了，我本身一退伍马上就是公务人员这样子。哇，现在公务人员可以说是挤破头啊，那个时候的公务人员应该也很抢手吧？没错，两个教室呢在招考，那要录取4-5位而已。那个时候您读美工科也是因为兴趣还是为了饭碗？可能是一个兴趣吧。好，这个兴趣的支撑。我的素描底蕴很好，考了一个数科，拿师的石膏像。所以脱颖而出。但是您在那个时候投入这个公职哦，有机会接触到有关现在您钻研30多年的毫芒雕刻吗？对的，因为本身是写大字画大画啊，那中央印制厂你要知道呢，我都是在放大镜底下写字画画的那个工作呢就是刻钞票板。钞票它是很精致细腻的，里面的文字啊、图案啊，都必须用针啊、用放大镜啊慢慢去刻画的。哇，我真是难以想象那个时候有人物吗？或是花草？对，有人像啊，我们的总统啊，总统我们的国父啊，新总统蒋公、蒋中正喽。对呀、啊，对呀、啊。花草哈，现在我们所拿的硬币的图案又不一样了不过我们真的很难想象在不同的材质呢就可以做细致的雕刻。不过在那个时候是公务人员嘛，一定会有提供你该有的工具，一利用放大镜来工作，真的是一个很费心神的事情但是呢也就是因为有兴趣嘛这样你做着做着是退休之后在钻研在这个领域当中。这个我那时候是公务人员。那早期呢公务人员呢那是有推动一个第二专长。第二专长就是说中午休息的时候呢我们这个中央印制厂里面会推动一个所谓的第二专长的课程。里面同仁很多嘛就成立了一个雕刻社叫我在中午休息的时间呢教大家素描啊、书画啦、雕刻啊。所以呢有兴趣加上天分在精进呢也就成就了老师这几年来有相当多得意的作品。像我刚才有稍微举例一下老师这几十年来的一些作品，像米啊，这个米粒这么的小，或许你会觉得这不太小，有些还比这个更小这米粒这个材质其实也会碎掉像你曾经在米粒上雕刻什么样的作品图案？米粒上呢我有雕刻人物、花鸟、建筑物各种的山水米粒呢一般呢你讲的是很容易脆对不错所以说你必须挑一些白酒的米它经过时间的淬炼以后它不会脆掉不会断掉的米
就是摆了一段时间的米，那这些米呢，然后挑选出来以后，在上面抛亮，抛亮以后在上面就可以刻画出来了。哦，所以那个时候雕刻这个米粒的时候是用什么工具啊？针头吗？针啊，很细的针。就是因为我的工作就是很特殊的一些工具设备嘛，对，有放大镜啊，特殊的所谓的一些钢针啊，还有一些墨啊，那我就运用了这些工具呢，把我的美学啊，我的艺术的所谓的理念啊，在细微的米粒上面呢，慢慢的刻画出我的专长素描，还有一些绘画，在米粒上面，把米呢当成画纸吗？对，一张纸的感觉，一张画纸，一个材质就对了。哦，是这些工具市面上买得到吗？还是老师您可能还要花一番心思去打造？对，买得到它的素材，但是有我自己的加工啊，比如说放大镜的架设啦，还有钢针什么样研磨啊，要自己再加工一下。好，这是米粒其中之一啊。我刚刚有提到说，老师今天会带来迎接2016年的最新的力作。2016年哈，明年就是猴年嘛哈。对，老师呢，好像每一年都会以这个生肖来做一个主题的创作。对，那迎接2016年是猴年，猴年用什么样的材质来雕刻您满意的这个猴子的这个吉祥的意象呢？目前台湾这一二十年很流行公仔，所谓的材质就是树脂啊。那我就是用这个树脂呢啊，雕塑一只很小很小的猕猴啊，台湾原生种的猕猴。那这只猕猴呢，它可以站在 HB 的笔芯上面。HB 的笔芯只有0.2公分，0.2公分。我这只猴子只有0.1公分而已了。哇，这挑战自我哈！哇，那个树脂的话，它容不容易碎的？可塑性很好。对。那也是用钢针，通过放大镜，慢慢的精雕细琢。对。已经完成了吗？完成了，而且它栩栩如生哦，看的人都会叹为观止呢。你自己满意哦？从话语当中可以感觉得出来。那你花了多久时间？这只猴子呢，我从研究到完成呢，花了大概有半年的时间，而且当中失败了十几次。所以我们分享别人成功作品过程当中，其实还隐含着失败哦。研究半年，包括观察台湾猕猴的它的动作吗？它的神韵吗？拍照片啊。哦，你拍照片。素描啊。哦，整个过程呢，会花了很长时间去了解它，深入它，研究它，然后再又尝试它。然后自己去拍照吗？或者说参照一些照片？猕猴啊，我还去拍了照呢。自己去捕捉您要的它的动作。对。您刚有提到失败哈。很多次，很多次哈。它主要就是要有一个神韵，手上捧着那个桃子，然后有一种献瑞的感觉。所谓失败，每个人定义不一样，有些人比较严谨，就是不达到自己美的境界的话，就觉得不好。有些是因为可能用那个钢针在画，说啊，画过头了。老师所谓的失败，您指的是什么？比如说，它体积很小，那稍微一个震动啊。振幅太大啊，它的尾巴会断掉啊，或是刻不出它一个那个猴的那个脸部的表情啊，等等，还有难能可贵的，他手上还捧一粒寿桃呢。为什么想要雕塑像这样子的意象的作品呢？因为这个猴子呢，生肖呢，是华人传统的年俗的一个吉祥物嘛，那。身为一位台湾人嘛，我是认为最具代表的就是台湾的猕猴嘛。再来一个就是要唤醒民众呢啊，对这个生态的保育的意识，对，要保护野生啊国宝的猴子这样子。我觉得保育呢是每个现代人该有的责任哈。我想请教老师，因为刚才您有说，在创作过程当中会偶一失败，可能不小心震动了就会不完美嘛。对，就是说我们在创作的时候要保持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就是不能够外人干扰。通常人家创作的时候，旁人有人在的时候，你习不习惯？我
做这个雕刻呢，啊，有35年多了，嗯，必须要有一个好眼力呀，嗯，还有高度的耐心呐，细心呐，嗯，再来就是工具的配合啊，放大镜、显微镜的配合啊，对，然后就可以透过所谓的钢针呐，啊，细小的刀片呐，慢慢的雕琢它，嗯，那整个作品呢，最困难的地方就是说，猴子的表情哦，虽然是很小，你还是要有它的表情，有它的仪态的生动。整体的作品呢，要栩栩如生，这样子的。对对对，你刚刚说不要动到嘛，那表示说，类似我们写书法的时候，就是你要屏气凝神。对。哦，所以当你要拿起这个工具来精雕细琢的时候，可能就是要保持一个非常平静的心，还有包括运气是不是也要掌握。像我平常在雕刻的时候就会吸个气，吸个气憋个气的时候手就会很稳，然后在慢慢的吐纳当中呢，慢慢的雕刻它，平均大概可以60秒的时间可以慢慢的施作，这样子。哇，你这个也有个人特别独到的这种掌握自己力道的方式就对了。对，这个就是吸气闭气的当中的拿捏，这是非常重要的。好，老师，你面对失败的作品那叫做心境当然是不好受，不过你怎么样让自己再从失败当中再去再接再厉？对，艺术家呢没有一东西是一旧即成的，从失败或是挫折中呢，再去顿悟出来，这作品才会珍惜，你才会珍惜。像我往往呢，雕坏了一件作品呢，我会放下，到溪边啊、山里面啊，去走走，沉淀一下，有了一个好心情之后呢，继续再做它，这样子的。我想像陈老师创作的时候这样子的过程心境呢，或许一些朋友您未必是从事雕刻，但是在其他领域也应该是一样的，如果一件事情做不好千万别放弃，可以转移一下心境，就能够再重拾当初你创作的初心了，我们也分享给其他听众朋友。那么陈老师呢，一直沉醉在自己的这个毫芒雕刻的艺术创作里头，当然也非常欢迎喜欢毫芒雕刻艺术作品的朋友仔细的来端详。那这边欣赏的话也要拿放大镜来欣赏吗？我的作品呢都摆在我的毫芒雕刻馆里面，里面有将近100件的作品，那每件作品呢都有架设放大镜，可以一目了然，很清楚的就可以赏识到这个精微的世界的作品呢。所以我刚刚说小世界大视野如果说您透过这个放大镜来仔细端详，惟妙惟肖出自陈峰杰陈老师的作品，会非常的赞叹。老师，你有没有觉得自己走的路有点寂寞，因为不太有人跟着你一起往前行。要不要开班授徒啊？这个艺术的东西呢，就是要耐得住寂寞，因为它是一条漫长的路，也是我追求一辈子的路。是，我从小学3年级到现在已经有将近50年的岁月了。好，有半个世纪了那么这个真功夫了，我相信呢在其他国度里头也有很多人透过不同的报道都知道老师非常独特的作品当然现在两岸的交流都非常的频繁了，应该是有不少的大陆的民众也有机会来到陈老师的雕刻博物馆来端详你的作品吗？好，我们希望也有机会的来更多的交流。那么大陆的民众来到台湾来旅游，也不妨呢把握难得的机会来瞧瞧陈老师这些非常珍贵的作品我想能够有喜欢的人来欣赏我们的作品，对一个创作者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开心的事情。对，现在两岸已经有自由行了嘛？是是。那自由行呢？那我的雕刻馆呢，是在一个幽静的巷弄里面。想要探归一下这个神秘的微雕世界呢，毫芒雕刻馆非常的欢迎大陆的朋友来台湾
寻宝，好看特殊的微雕艺术。好，太好了，寻幽探访，非常感谢我们陈丰贤老师今天呢短暂跟我们分享你三十多年投入豪芒雕刻的艺术世界里头，来这边呢可以让大家寻宝，也看看不一样的世界。非常谢谢陈丰贤陈老师，谢谢，感谢您，谢谢，谢谢听众。